如果你天生不同，被命运所局限，你是选择勇敢的一路向前，还是待在原地安于现状？大家好，我是八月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意大利电影《形影不离》。小兰和小红是一对连体双胞胎，他们自出生开始就互相羁绊，互相扶持，从未分离过。从路人看来，这俩姐妹可能就是一对残障人士，她们不能自由活动，不能做很多正常人能做的事儿。但从另一个方面来说，比如对于他们生活的环境来说，这种特殊的存在是上帝的代表，为人们带来幸运。因此，小兰、小红的父亲就用他们来为家里获取收入。他们优美和谐的歌声十分受欢迎，人们在各种宴会典礼上都以他们的到来为荣。虽然是共为一体，但两个姑娘的性格却截然不同。小红有些小固执，她向往自由，对于生活的可能性有更多的想法，心里隐隐的希望和妹妹分离，拥有独立的人生。但小兰却相反，她很满足于现在，只要能和小红待在一起，不管怎样都是可以的。在一次宴会中，小红遇到了自己心中的白马王子，一颗春心为之荡漾。但因为自己的身体，她能做的也只是在心中记下对方的手机号码。为了利用两姐妹赚得更多，父亲带着两人找到一个表面正直、内心龌龊的神父，希望能将姐妹俩包装成一个更加圣洁的形象，好从人们那儿获得更多的利益。就在他们商量时，旁边一位医生突然站出来说，小兰、小红是有可能分离的，并提出为他们安排免费体检。要知道，因为这副猎奇的身体，这个家才会赚到那么多钱，父亲怎么可能同意？他冷漠地收下医生的名片，完全没有要和姐妹俩商量的意思。小红对自由早有期待，她用拒绝表演的方式让父亲妥协，为他们安排了体检。医生查看后表示，两人没有共用的器官，完全可以分离。他可以为他们免费手术，但必须在瑞士进行，而去瑞士的路费却需要2万欧元。对于小红来说，2万欧元并不算多，这么多年他们赚的远远比这多。可当他向父亲提出来时，父亲却一口回绝，直言这是诈骗。小红心里很清楚，那些钱恐怕早被父亲赌博败光了。深夜躺在床上，小兰对姐姐说，她知道姐姐这么想分离是因为那个男人，但他们天生如此。姐姐谈恋爱时她可以戴上耳机，小红却说不仅仅是为了这个，最大的原因是她想去旅游，想去跳舞，想去喝酒，而无需担心和她一体的小兰会醉。这些很小的方面都是她无限期待的未来。第二天，母亲照常去叫姐妹俩起床，但推开门，床上却早已没有人影。他们趁着夜色偷了家里的电瓶车离开了。本来一家人的生活都是靠着姐妹俩来支撑的，现在这种突发状况让所有人都措手不及。自以为是的父亲，软弱奢靡的母亲，好吃懒做还带着蹭吃蹭喝基友的小舅子，所有人都暴露出他们丑陋的面孔，隐藏的矛盾也一触即发。出走的姐妹俩找到了伪善的神父，想提前预支在教堂奠基仪式上表演的钱，但当神父得知他们想用这笔钱去做分离手术时，他拒绝了，还奉劝他们不要做愚蠢的事儿。他们的生而不同是旁人求也求不来的。姐妹俩心灰意冷，小红想起自己的白马王子大壮，当即想要去找人家帮忙，但此时向来温顺的小兰却突然情绪爆发，她想要回家过原来的生活，她不想分离。执拗的小红听到妹妹的话也开始暴躁，她在雨中歇斯底里的让小兰说出分离。小兰崩溃的喊出她不想和姐姐分开，一旦分离，她肯定会和大壮双宿双飞的。了解到妹妹的心理，小红安慰她说她不会离开她的。大壮收到小红的短信后，很快就派人将他们接到了船上。这艘船看起来挺普通的，内里却极尽奢靡，各种奇形怪状的人都有。对于姐妹俩的请求，大壮一口答应给姐妹俩钱，却把她们拉进房里劝她们喝酒，不停撩拨小红，却又把手伸向小兰。小兰有时候的确很天真，但她不傻，她看出来大壮只是想泡妞而已，就借口要喝饮料支开他，拉着小红将桌子上的钱装进包里，从船上跳入海中逃走。两人身体连在一起，很快沉入了海水中，千辛万苦拿到的钱也被冲散开。经过一夜漂浮，他们又回到了原本的地方。父亲和神父在海滩上发现昏迷的姐妹俩，将他们拖到车上。丧心病狂的神父根本不在乎姐妹俩的身体能不能支撑住，他表示现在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去宣扬他们的遭遇，获得更多同情，得到更多利益。父亲沉思之后答应了神父的请求。在教堂的奠基仪式上，神父吟唱着圣歌，姐妹俩
俩披着银白色礼服走在人群中，他们的手心有父亲画出的圣痕，人们簇拥在他们身边，争先恐后地伸出手抚摸他们，甚至有人抢过他们的手去触碰伤口。此时两人已经心灰意冷，如同行尸走肉一般，似乎毫无反抗意向。突然，小红抢过旁边仪式用的匕首，狠狠地扎进了自己的胸膛。在影片的最后，也许是父亲妥协了，也许是被别人帮助了，姐妹俩完成了分离手术。当小兰醒来时，房间里只有她一个人，拖着被包裹的左腿，她来到另一间病房，里面躺着的正是小红。两人依偎在小小的床上，轻轻哼唱着歌曲，歌声里传递的不只有劫后重生的庆幸，还有未来的希冀。这是一对连体双胞胎的成年式觉醒启示录，充满了让人绝望的讽刺意味。当你最亲近的人都利用你的不正常来作为赚取利益的工具时，这个世界还剩什么呢？好啦，这就是今天的总之看电影，我是八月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